傻呀你呀、啊！当时我不是在我妈肚子里吗？你不傻，你在你妈肚子里，我跟我妈不也没见面呢吗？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妈在那儿生孩子，她也管。我就不明白了，有啥不明白？咋的？要真报错了，那我还就是你，你就是我了。妈，你寻思啥呢？那你家就是我家了啊？那你妈就是我妈了啊？那你媳妇儿还是你媳妇儿呗？废话，不是我媳妇儿是你媳妇儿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是担心我媳妇儿成你媳妇儿了。想啥呢？那就没啥了呀，对不对？化验结果出来之后，给老人个安慰就完了呗。咱俩谁是谁就无所谓了，咱俩。我有所谓啊！啊，我妈是董事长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谁是他亲儿子？这里边有个财产继承权的问题，你懂吗你？哎呦我的妈呀，是这么回事啊？那兄弟，我冒昧问一句，咱妈这个企业规模？哎，别一说财产继承权就咱妈咱妈的啊！我妈化验结果没出来之前，你先这么叫着。你妈是吧？你妈这个企业规模多大呢？一个公司，两个餐饮，三个洗浴，四个仓买。等会儿兄弟，你这么说我倒不过来，你就说能合多少钱呢？千八百万吧，这是。哎呀妈，千八百万，我用不了那么些呀、啊，兄弟。想啥呢你？我跟你说，你不了解我，我最打出的就是理财。别说咱家有这么多钱呢，现在外边欠多少钱，我心里都不清楚啊。啊？你现在外边还欠钱呢？贷款吗？哎呦，咋的了？哎呦，心里不舒服啊？咋的了？哎呀妈呀，凉着了，这是凉着了，心里有火容易着凉。哎、来，兄弟，把它穿上。嗯，十层单不如一层棉，再破的衣服它挡风寒呢、嗯，对不对？来，兄弟，嗯、把它戴上。哎，你别说呀，你这破玩意还真挺暖和的，你。啊、哦，看到没有？衣服就是一层皮儿，打扮打扮农村人。哎呀妈，他也蹲下了。即兴的表演出人意料的效果都是小品的魅力所在，所以语言类节目的演出时间也是很有弹性的。文艺演出中即兴发挥的小品串场节目总是很受欢迎的，这不刚唱完祝你平安的孙悦也来客串了一把。今天妹妹给你出个简单的好不好？你看见你一出去给我解套了是不是？那当然了。哎，您听着啊。哎，你说吧。您除了爱过您爱人我嫂子之外啊，您还爱过别的女同胞没有？你说这问题人家工人师傅谁爱听啊？谁说不爱听？爱不爱听？爱。你看都那么爱听，你就说吧。不是孙悦，这可是我个人隐私啊。没关系，这今天都是咱自家人，又没外人，你就说吧。真没外，都是一气的吧？没有二气的是吧？那行了，那行，我试试啊。